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妈妈，闭嘴，眼泪擦掉。还哭吗？真的是。笑一个，笑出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也是这个。爸爸的。你别笑。我爱你。最近很多人说你是傻子，你怎么看？几个人说的2、3个吧。没关系，还有好多人不知道。哎呦我的妈！很多同学都说你脾气好，是真的吗？是的，为什么啊？因为我脸大，翻脸翻得慢。我长得这么好看，又可是我妈妈给我生了这张嘴，又可是胡说八道。